大家好，我是小薇。本周 Luma 推出了最新的 Ray 2模型，具备超强的运镜能力和流畅的动态效果。以下几段演示动画均由 Luma Ray 2模型生成，不但能够合成高速运动的场景，也更符合真实世界的运动规律。根据知情人透露，该模型将会在近期发布。然后，我再为大家分享几组重要的人工智能新闻。Product Avatar。本周 TopView 推出了全新的数字人 Product Avatar， 支持生成手拿产品的数字人形象。用户只需上传产品图，即可生成数字人带货视频。Product Avatar 支持文本和音频文件，生成带有口型同步的视频。TopView 为用户提供了100多个数字人模特，以及28种语言，目前已经可以使用。点击视频下方链接，访问 TopView 的官网。用户可以轻松套用 TopView 的数字人模板，生成超真实的带货视频。这也就意味着，数字人取代真人主播的时代将会提前到来。登录到后台，选择 Product Avatar 功能，就可以免费使用。首先，从左侧列表中选择一个喜欢的数字人形象，选择和产品尺寸类似的数字人模板，可以获得最佳的效果。下一步，上传完整的产品图像。系统会自动移除图像背景，我们可以调整图像的位置，和数字人的手势保持一致。此时 TopView 会完成图像融合，生成3张样本图。最后一步，将图像转换为视频即可。点击下方链接，就可以尝试。With just one image. You no longer have to spend a lot of time and money searching for real models to showcase your products. Use TopView product avatars to make your video marketing faster and more effective. LTX Studio 更新。本周 LTX Studio 推出了 Auto SFX， 可以生成和场景匹配的音效。该功能的发布可以进一步简化视频剪辑流程，合成的音效也非常真实。登录 LTX Studio， 完成视频分镜生成后，开启最下方的 Auto SFX， 即可生成身临其境的音效。Visual 2.0。本周 Visual 发布了几段由 2.0 模型生成的视频，具备超强的镜头追踪能力。在图像转视频模式中也有不错的表现。Visual 2.0 的首尾帧功能也非常强大，能够合成自然的过渡效果。Visual 2.0 同时支持角色参考功能，可以在同一段视频中显示包含2个人物面部特征的一致视频。目前，大部分视频生成模型均无法正常显示包含多个人物面容的一致性画面，且容易出现身份混淆的情况。Visual 2.0 的发布已经将人工智能视频模型推向了新的高度。Visual 表示 2.0 模型将会在近期发布，大家可以关注。Rodan 1.5。近期 Hyper 3D 发布了 Rodan 1.5 模型，不仅能够生成带有清晰网格的 3D 模型，还可以创建高质量的纹理。尽管市面上有很多 3D 生成模型， Rodan 则可以基于一张图像，合成带有超精细纹理的立体模型。Rodan 1.5 支持文本、图像生成 3D 模型，大家可以尝试。FreePick 新功能。本周 FreePick 宣布新增 AI 音效功能，可以为生成的短视频自动添加匹配的音效。FreePick 分别集成了5种先进的视频生成模型，其中包括最新的可伶 1.6 Pro。目前，付费用户已经可以生成高质量、带有音效的视频。现在，借助可伶 1.6 和 FreePick Mystic 2.5 图像模型，即可合成高质量的音乐视频。Ludus Engine。这是为虚幻引擎开发者设计的工作套件，可以简化虚幻引擎5的工作流程。Ludus Engine 借助 AI 生成 C++ 代码和蓝图，用户还可以通过聊天的形式，在场景中添加任意 3D 模型。此外，开发者还可以使用自然语言和 AI 代理对话，对蓝图进行改进和优化。更多功能，大家可以点击下方链接了解详情。
8. 金融 AI 代理。这是一个开源的金融代理工具，可以实时查看股票的价格、历史走势以及上市公司的资料。Financial Agent 基于 GPT-4o 模型创建，可以通过对话的形式查看实时股票价格。只需输入一段简单的提示，即可在几秒钟内生成详细的数据报表。无论是普通股民还是专业的投资者，都可以借助该工具，提高数据检索的效率。8. Mini CPM。本周，面币智能发布了 MiniPmo 2.6， 该模型仅有8币大小，可以在移动设备上使用。该模型在视觉、语音和多模态交互能力方面，已经达到了 GPT-4o 的水平，同时支持30多种语言，大家可以看一下演示效果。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就可以在线体验该模型。今天的节目就结束了，欢迎大家点赞、留言、关注本频道，再见。